一个人的一辈子其实不长哎，而且倏忽即逝哎，而且真的很有力的，真的年轻力壮的，大概30到60，我们称之为壮年。大概60岁以后的你原来的势力范围就会缩减了，原来是方圆500里地都你管。可是我后来看到我妈，我就知道应该剩下方圆5里地，对不对？然后到了80岁之后，我看到我妈就变方圆5公尺，而且还一定要靠着拐杖，辛苦可怜不舍。可是如果说这些东西我们能够提早要到呢，会不会得到更多？很多人告诉我说啊，你现在想这个东西太早，不对。当你有一天你想到的时候会太迟，而且我永远相信人都会觉悟。比如我见过一个70岁的老人家告诉我说健康很重要啊，可是我看看他是心里边其实是有点叹息耶，70岁你都知道了。我也遇过80岁的老人家跟我讲说命最重要的笑点耶，可是这两个老人家站在我前面的时候等于70老80，都懂就都不懂了嘛。所以我很希望说浪漫这件事情我们都能够提前20年提前30年，哦，我们都知道，所以知道之后我们能够做到，对不对？变成行动者那就最好了。而且有些东西不难啊，不需要花我们很多钱啊，你为什么不做呢？它是可以做的啊，你为什么把它丢到旁边呢？度假旅行我的坚持啊。所以如果说你要我举出一个那个我生活里头花了最多钱的其中一个，那房子不要算，车子不要算，大概就是度假的了。我大概每一年会坚持，我大概要去有至少要有2趟的旅行。那一趟要一定要跟家人去，所以我们家一定有一些有一个家庭的聚会或家庭的旅程。有钱到国外，没钱就国内嘛。像我们前2年我们去花莲也很好玩啊。孩子第一次，然后跟着我们骑摩托车，因为在家里边都开车啊。第一次，然后坐着摩托车上太鲁阁，开心的不得了哎。回程之后又骑脚踏车。然后跟我讲说爸爸今天最棒，可是这一次的旅行是我们花最少钱的，就只到花莲了，花的钱不多啊，他们居然觉得最棒，表示美好的浪漫的生活的营造不必要花那么多的钱，他就可以得到。那我自己可能比别人更幸运一点呢，我常常记得我的演讲变成我的旅行，所以我会到东莞啊，到马来西亚，到新加坡啊，然后甚至于我到远方一点啊，我到澎湖金门啊，我就把它当成去旅行。单纯演讲只是演讲，好辛苦。我这些年来其实我当然把演讲变成是一个传道的，然后是一个布施，可是我心里边还是有一点私心啊，我也要去玩啊。所以当别人都不去澎湖的时候我答应了，我去啊，可是我只有一个要求啊，我可以留下来吗？你们有人可以陪我吗？明天可以带我去玩吗？可以，可以我就去啦。只要他说可以，我都去啦。所以我常常去花莲，我常常去澎湖，我常常去金门，我常常去马祖啊。他们好开心，我更开心。他说有好多老师都不来哦，我去。所以我特别跟他们约定说，只要你想到我都去。所以我下个月又要去澎湖了。我又只有一个要求，我可以留下来吗？我把我的演讲当成我的旅程。我常常到一个地方去演讲，我不会急着回来。比如说我到新竹，我中间我可能会到一个地方，然后我停了下来之后，然后我去寻找一个梦。我最常去的地方是三峡老街，百看不厌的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我就喜欢到三峡老街去闲赏，尤其他最近做了改造之后更美。你说我有去买东西吗？也没有啊，顶多去吃个午餐啊，花个80块、60块或100块啊。可是我会在雕栏画栋之间，然后游走2个钟头、3个钟头，然后就带了一个什么牛角饼，对不对？当着厚礼，然后带回家。儿子女儿就开心了，太太开心了，多好啊！这是我自己让自己得到浪漫的方法，因为我知道演讲这件事情是累的。可是如果生活里头然后加了一点点那种不同的那个缎带之后，它会变得美的。所以我常常很多地方再远我都去啊，因为我知道那个地方的附近有什么地方是好玩的，那个地方的附近有哪个地方是我可以去的。
然后顺便就带一些浪漫就回来了。所以演讲这件事情，我跟别人的想法就不同，我是正向思考的，我不单单只是去赚钱。而且有的时候你会发现说，我去的那一场演讲是讲师会比较低的，那为什么讲师会高的我不去？那个人说16000，那个人说8000，我居然去8000的，只因为8000的那个人告诉我说，我好喜欢你的书哦，你要不要带书来，我就去了。可是16000的那个人告诉我说，你不可以带书来哦，你不要卖书。我说我那个书不是用卖的，那个是种子，你最好是用请回去的，那不是卖的。我常常带书来，我的书是没有赚到什么钱的。比如说260的书，我卖200。如果你在出版社待过，你就知道说尤老师有没有赚到钱，没有了。我单纯去跟那个出版社买，就差不多这个钱了。你觉得我跟他买182，我卖你200块，那个18块叫赚钱吗？你像那个书多重啊，扛得好累啊。然后有的时候书带来不够多，那个人说：“哎，老师，你可不可以帮我寄？”可以啊。可是我寄挂号40块啊，我赔22块啊。那有时候那个人还忘记带钱，他说我没有带钱，你书先寄来之后付发货单好不好？然后我再汇回去，他忘记了，我又要加15块。只要那是划拨进来哦，每一笔要加收15块的那个手续费哦，那是赔了夫人又折兵。本来赔到22块的时候，正巧是我的稿费。可是又扣了15块之后，我就赔钱了。可是我还做得很开心啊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那个是种子啊。所以其实我这些年呢，我在旅行这件事花了不少钱，我在阅读这件事花了不少钱。我常常在想说，我明年来我能够给别人什么样的东西？那我凭什么阅读啊？所以我有很多不同的阅读的方法，而那些阅读对我来讲是有意义的。而且每一次的阅读或每一年的阅读都有一些新的思考，所以你会发现说，我为什么会对美好生活那么样的坚持？阅读得到的，不同的专家在不同的书里告诉我不同的事情，我把它整理盘整之后，我送给大家。